凤凰美洲快讯由麦当劳赞助播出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凤凰美洲快讯。首先关注今天的头条新闻。在中美建交45周年之际，中国驻美大使谢峰9号应邀在美国卡特中心发表讲话。为落实中美元首旧金山会晤共识，谢峰提出4点建议。首先是摒弃冷战思维，树立正确相互认知。更多的新闻内容请留意晚间播出的凤凰美洲新闻。欢迎回来。美国总统拜登因未能有效控制南部边境的移民问题，其最新民调降至低点。消息人士透露，在寻求墨西哥协助处理边境移民危机中，墨西哥总统提出一系列条件，包括要求200亿美元的投资。据 NBC 新闻援引熟悉移民问题的美墨官员说法，拜登政府在应对创纪录的非法移民时，越发依赖于与墨西哥的合作。报道指，佩洛斯呼吁美国通过一项计划向拉丁美洲和加勒比国家投资200亿美元，终止对古巴的封锁，取消对委内瑞拉的所有制裁，并且为在美国的至少1000万拉美裔人口提供合法身份和工作许可，以换取配合拜登政府解决移民危机。美国国家运输安全委员会周一表示，上周阿拉斯加航空公司的一架客机在起飞前发现一块门板滑落。阿拉斯加航空和联合航空分别报告称，他们在其他一些波音737 MAX 9喷气式飞机的面板或门塞中发现了松动的部件。美联航表示，其技术人员的初步报告也表明，在部分飞机上发现松动的硬件。波音公司周二召开了全体员工在线会议，讨论安全问题。波音公司已向世界各地的客户交付了200多架飞机，但其中171架飞机已被美国联邦航空管理局停飞，直到门塞均被检查并及时修复。周二，以开发机器人太空船技术为主的 Astrobotic Technology 表示，其月球着陆器在周一发射后不久就开始失去燃料，以及发现太阳能蓄能问题，迫使他们放弃登月任务。 Astrobotic Technology 计划在2月23号进行绕月，节能飞行后登陆月球。这可能是美国50多年首次登月项目，且是私人公司的首次登月。目前只有4个国家成功登月。该公司表示，新目标是让着陆器在太空中尽可能长时间的运行，以便为下一次任务。该公司并未解释故障原因。此前 NASA 向 Astrobotic 的本次任务支付了1.08亿美元。当局称，周一德州沃斯堡一家历史悠久的酒店发生爆炸，市中心街道上散落着大片建筑碎片，造成21人受伤，其中1人伤势严重。爆炸将门和整段墙面的炸毁，碎片散落在酒店前面的路上。当局敦促人们避开该地区，称救援人员发现有几人被困在地下室，15人被送往医院，其中6人情况危重。当局没有表明有人失踪，但搜救工作仍在继续。当局表示，他们相信爆炸原因为煤气泄漏。爆炸发生在工作日下午，并表示酒店当时正在进行施工。这座建于1920年的酒店位于市中心的繁忙地区，距沃斯堡会议中心约1个街区。拜登政府周二颁布了一项新的劳工政策，旨在防止将员工错误分类为独立合同工，加强对数百万美国劳动力的法律保护和补偿。政府15个月前提出的政策已取代特朗普时期政策。被错误分类为合同工的员工既得不到联邦最低工资保护，也没有资格享受健康保险和带薪病假等员工福利。代理劳工部长苏表示，这项新政策将有助于保护工人，特别是那些面临剥削风险的工人，确保他们的付出能获得相应的工资。据估计，错误分类的建筑工人每年损失1万至16000美元。近段广告，稍后回来。欢迎回来。周二，一场风暴席卷美国南部，佛罗里达州部分房屋屋顶及露营车被掀翻。另一场风暴导致中西部地区的城市停摆，积雪深度超过半英尺，部分居民被困在高速公路上。佐治亚州的大雨使亚特兰大繁忙的机场的空中交通一度中断，并引发山洪，导致早上通勤期间亚特兰大周边高速公路的一些车道被堵塞。佐治亚州80多个公立学校系统完全停课，而其他系统则在线授课或推迟面授课程的开始。
美国国家气象局表示，黎明前佛罗里达州海岸风速可达106英里每小时。当地警方周二早些时候要求居民留在室内，非必要不出门。周二，虽然南加州对寒冷的冬季天气并不陌生，但隔夜的最低气温明显低于一月份的平均水平。周二，加州财务总监科恩表示，希望国会修改税法以限制延期工资。这一政策可能会帮助大谷翔平少缴纳更多税。这位双向球星与洛杉矶道奇队达成了一份创纪录10年期合同，工资高达7亿美元，其中包含2034到2043年到期的6.8亿美元延期工资。如果大谷在收到递延资金时并不居住在加利福尼亚州，他可能可以避免目前该州13.3%的所得税和1.1%的州伤残保险工资税。科恩表示，目前的税收制度允许处于最高税级的人进行无限延期，从而造成税收结构的严重失衡，加剧了收入不平等，并阻碍了税收的公平分配。据称，大谷的合同有望节省9800万美元的州税。美国最高法院周二表示，拒绝受理社交媒体巨头 X， 也就是前称 Twitter 公司的上诉。上诉要求公开美国 FBI 要求社交媒体提供用户信息的次数。最高法院没有解释为何拒绝受理 X 公司的上诉，也没有透露哪些法官以及多少名法官可能愿意受理此案。X 公司在向最高法院递交的诉状中表示，制定讨论政府监控范围的标准至关重要，明确、确定且符合宪法。历史表明，对电子通信的监控既是政府滥用权力的沃土，也是公众强烈关注的政治话题。2014年，在奥巴马政府执政期间，这家社交媒体公司在其1年2次的在线透明度报告中被阻止公布 FBI 调查用户信息请求数量。前推特公司随后起诉政府，声称政府非法限制其言论。周一，在纽约市布鲁克林，一群哈希德派犹太信徒因秘密挖掘一座历史悠久的犹太教堂，与警察发生纠纷，导致10人被捕。纽约市周二对该历史遗迹进行了紧急结构检查。这座建筑曾经是查巴德运动领导人拉比施内森的住所，每年吸引数千名游客。查巴德发言人塞里格森表示，一群极端主义学生秘密冲破了总部后面一座闲置建筑的墙壁，破坏了圣所，并开辟了一条相连犹太教堂的地下通道。教堂负责人周一请来了施工人员来修复受损的墙壁，导致与挖掘隧道的人发生了对峙。目前尚不清楚该隧道何时建成，也不清楚其用途。以上就是今天快讯的全部内容，详细的新闻请继续留意晚间播出的凤凰每周新闻。如果你想关注更多的每周资讯，欢迎加入我们的微信公众平台凤凰每周进行订阅。感谢收看，下期再见。